Hello，晚上好，好久不见，我好久没直播啦，晚上好，土豆，给你们看看土豆，是不是很想他？爱什么？呀，那什么？更想我啊，很少听你们这么说。谢谢下雨天的你和我的19个荧光棒。土豆叔，他平时话不多，他平时就是。对，他没什么话的。Hello Hello，晚上好，今晚不错，真的吗？其实我不是很满意，我自己不是很满意，就各方面都不太满意。13斤，对，抱还是抱得动的。谢谢泛舟玄机图的99个荧光宝。你是新的粉丝，Hello Hello，你好，你的眼光很好好时尚，C 位很 good 是吧？就瞎画。在抖音看我唱 rap，然后入坑的吗？最佳拍档还没想好。Hello Hello，以后的事以后再说吧。C 位是真的很抓。曾锅怎么样？哎呀，曾锅太棒了呀！谢谢，谢谢奶茶，很帅是吗？今天很棒，谢谢谢谢。锅很中意我，哎呀，太受欢迎了。我比 C 位瓜，没有啊，其实我很努力在花了，真的很努力了。我真的太努力了，曾哥在找瓜，他怎么不直接找我？真的是，啊，我记得你说，他怕我有人选，他问我就是了，问我嘛，真是的。哦，他是被动的，我想当队长，没有这种想法，我都没有想当队长。谢谢变态的皇冠，谢谢，谢谢小萝莉的荧光棒，谢谢变态的皇冠。救命！你们看，甜甜，我们的田野。啊，我们田野是什么歌啊？辛苦了，今天我。我跟怀瑾就是属于史上最惨的，你知道吗？就是整个 B50没有比我们惨的，真的就是每天最早来。这里就是望洋兴叹，看着对方发出仰天长叹。醒不过来了，哦，好的，我下播之后会去找他的。谢谢奶茶。好饿啊！饿的时候就要吃我的勾勾勾勾，我的勾勾勾勾。我勾勾勾勾，我保存到现在。完了，我不会唱这首歌。我昨天吃了一半。
还有吧，你知道吗？我买的时候本来就想，我其实也没有很喜欢吃水果，因为，然后觉得就是买了之后也不一定会吃完嘛，但是看到价格之后，我怎么可能不吃完呢？太贵了，不好吃也得好吃，就是它是苦的，你也得说它是甜的。恩恩的声音，猫吧，已经买了，就是退不了了，不然我肯定要退。甜还是甜的，而且我花园舞曲其实我一开始扎了个头发，然后结果我们姐姐剧场姐姐说来了一句，你这样太像一个男人了，然后我真的我就哎呀我好难过，然后我就把头发放下来了。我本来以为扎起来会比较花一点。出白，你又得换一首喽。除了那个。我真的好努力。我那么努力，我下来大家还是说我像男人。怀瑾说奶盖跑到我那的时候还娇羞了一下，不知道为什么有种娇羞的感觉。然后我，什么？哦，老牛，我那天碰到老牛，他真的很好笑，他穿着他的新衣服，跟我讨论他的衣服，然后他说他的衣服像牛郎，我说挺好看的，我真的觉得挺好看的，而且跟他发色特别搭，然后晚上好，然后我们就在说。当瓜好无趣，严明君也在说当瓜好无趣，当瓜的衣服都像牛郎。我说你这画也好不到哪去，你看我那个，我那个像人妖，没有人妖都很好看的，我那不如人妖。有的吃勾勾勾勾，然后老刘就说。他不想当瓜了，他想当花，但是他找不到瓜。然后他说他觉得我不错，然后我说你看我们这能磕吗？你不觉得很难磕吗？那哪难磕了？笑死我了，太难磕了，没有见过这么难磕的。什么陈千南要什么找他的衣？什么东西？我看错了吗？锅锅锅锅有多大？给你看。很大吧？他比我脸还大。陈倩楠说：“我做他的衣。”他不是一吗？哦，陈倩楠和老刘啊，我还以为是我。对啊，真的很大。好的。明年上 B50，明年还有 B50。我还以为明年我们就没了呢。真的，我都想好了，没了我咋办？我去干嘛？我都在想思考这个了。
谨慎发言，我挺谨慎的。我跟你讲，我要是不谨慎，我发的就不是这些言了。我已经很谨慎了。谢谢狮子王的一个权杖。总选没了，总选有也没啥用。是因为我忘记了这首歌，我当时呢是可以跟上的，请大家回看一下。是吧？咯咯咯，很棒。谢谢荧光棒。甜甜在唱什么魔鬼的歌？我看了，我看自己直拍，我今天对自己不是很满意，我挺失望的，对自己，真的好大，真的好大，它是爱心型的，真的它是爱心型的，看，爱心。为啥？就是会觉得自己其实能做更好。嗯，我要断气了。哎，没办法，这种精神比较完美主义。你网购勾勾勾勾啊，网购勾勾勾勾，很好吃。哇，美甲这个东西真的不是人做的，我不是做的，我是贴的，就那种一撕就撕下来的那种，你知道吗？但是我真的觉得，就美甲这个东西，它戴着能生活吗？真的没法生活。但是厉害吧？嗯，两片。那你是不怕放坏了？厉害吧？华姐说，他们侄女的乐趣就是做美甲。对呀、啊。生命不息。他说他看到自己的指甲就很开心。然后我要谢谢甜蜜小沙，我以后就叫你甜蜜小沙了。嗯，就很幸福。不要咬文嚼字，你们真的很喜欢咬文嚼字。要听我唱随便。嗯，哼哼，好吃。让我想想，我昨晚真的是绷不住，这个车厘子吃的我绷不住。你别说洗头了，我连衣服都换不了。我换衣服的时候，我都觉得很难，就是我。换个衣服就好难啊！但是这个调富有，掰断掰不断，它掰的话很血腥。我跟你说，就是一掰，它可能整个指甲都翻出来了，不能乱掰。我没吃饭了，我这不赶着跟你们直播嘛？我要是吃饭再来播的话，很晚了。我不休息，你们要休息。手不是手，是温柔的宇宙。不是第一次，我经常贴甲片，只不过我很容易掉，就是甲片这个东西它不牢，它是那种一次性的，就上舞台的时候戴一下，然后下来差不多掉光了。就是你们今天看到我 B50 的衣服都是我改过的，没改之前真的就是七零八落的，特别好玩。我看哪个光比较好看，这个光好看吗？魔鬼光，魔鬼光线，照我的脸，还是这边好看。我才是改的很成功是吧？嗯，就是要没事，我吃了，吃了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
对啊，我就觉得，你知道我那花园舞曲衣服，就是他，我是花卫，他为什么要给我搞得跟钢铁侠似的？你知道吗？上半身一个盔甲，下半身一个盔甲，还是那种很硬挺的布料。我就在想，就是我站那儿，就是姐姐他们都看不出谁是花卫，他衣服太刮了。我在想，就是你的舞台上你得有那种露肤度，然后你才会惊艳，所以我就把它别起来，把我的美腿露出来了。我吃啥我就到处搜刮，什么早上的鱼片，吃剩的薯片啊什么的，这太饿了，对吧？我真的长大了。真的就是波斯王子，他们都笑了，蛮好笑的。那个刚看到的衣服，盒饭不够，我们那盒饭咸的要命，我吃了两口我吃不下了，太低了吧，以为我们是两对 CP。 我能不能换一个，我想换一个女生版波斯公主，现在是波斯公主，终于我是个女孩子。好烦啊，不够浇花，我今天真的就是很难过，我觉得自己不够浇。谢谢叫的夜点，真的我感觉自己不够浇。哎呀，我听的都是英文。所以我最遗憾。好低啊！出道时候自己那个不一样，那是妹妹，就是很小小妹妹那种感觉。但我现在比较能 get 到就是成熟一点的美，所以你让我重新打扮成那样，我可能自己心里也不认同。我去听一下。这个唇色不错。勾勾勾勾的那个唇色，以后出一款那个口红叫勾勾勾勾。上海这个姻缘是不是还没出啊？为什么？没有时间给我换妆容，你知道吗？就是，差不多十分钟，就是十分钟之内换衣服，头发都来不及重新做，就只能披着了。本来想弄卷一点，就是那种，真的没有时间给我弄。老刘，你们老怎么老 Q 老刘？老刘说我差点意思吗？发型的关系。老刘看上我了，没事，我也看上他了。啊，被封。我很抢手。谢谢奶茶。所以我拍档有一点烦。太抢手了。对，双箭头可以，可以，谢谢荔枝的巧克力。排队抽。就是看适配度是。
人家肯定让我选啊，人家肯定让我决定，就是会把皮球踢给我。比武着急，你不会真的以为有人会为了我打架吧？不会的，他们看到我人多就走了，就寻找下一家了。他们要是知道就这么多，对吧？不会有人在原地等你的。什么时代了？你不要我就换人。巨贵有啊，巨贵好可爱。谢谢小然的玫瑰。对啊，就如果你自己你不决定的话，人家就走了，都是这样的。谢谢嘿嘿嘿的奶茶。嗯，也没有吧，就是不能一直拖着别人。心仪对象很多。没事，我自己决定吧。反正这个东西，就是怎么说呢？等一下，我接下来要干嘛？接下来要干嘛？我跟陈倩南组一个男科。我是有，这名字，就是，我们可以叫。陈倩南，陈倩倩，倩科，倩科，倩。不是唱的青春崇拜吗？什么玩？什么名字？对对对，要叫倩科，就是不能叫男科，你知道吗？就是我们很欠科，快来科，这意思。嗯。您真难磕，叫陈磕。这起名大师。哎呀，谢谢贾家的奶茶，我都不想参加了，烦死了。但是这个东西是免费的舞台吗？不参加白不参加，是不是？你投个 B50 的舞台，你才不让排练，你这个肯定能让你排练。一样了，不选也的，那我不知道。到了这个我。我其实无所谓，就是主要还是想要舞台，就是你其实别的东西就真的就是不是免费，他肯定不会免费的，他只是你第一轮淘汰了就免费。嗯，你第一轮没淘汰吗？你懂的呀。对吧，就是懂的都懂。相亲那还不如先找呢，相亲的话有点尴尬，万一没人选你是吧，就很尴尬，就感觉没人要你。对啊，还是打王者好玩。我心仪对象很多的呀，太多了。今天的舞台很棒吗？我真的不太满意，不过你们喜欢的话我就挺开心的。我没有想到番茄也这么的难。双箭头的很多啊，哈哈哈，
听说我今天舞台又帅又有女人味，谢谢谢谢谢谢谢，喜欢就好，我不猥琐，我什么时候猥琐？我好奶，我好帅啊！谢谢谢谢。奇怪的对象，来说说谁是奇怪的对象。耳朵耳朵，谁奇怪？彭佳敏为什么奇怪？尤淼为什么奇怪？菌菇为什么奇怪？什么？你想让我画画？陈倩楠，确实。是画我这朵。马玉林有啥奇怪？曾国有啥奇怪？我觉得你们就是怎么会觉得奇怪呢？你们好像古代那种，就是看看我女儿吧那种，就是我是那种一个王子过来选妃，你们看看我女儿吧，我多大的脸啊，值得你们这么轻易推荐？我怎么这么大一个脸啊？你们真的就是，哎。我觉得我跟谁都很难磕，就随便找一个。好多人在招亲，对，你们好像那种公园里面那种相亲角，随便来个女的就行了，真的就真的，你们不要觉得就一定要跟谁什么，随便来个女的，女的就行。郭郭点名要我，真的吗？相亲角，我自己跟自己好磕，我能不能跟自己参加最佳拍档啊？我跟你说，就那个我们 B50那个易拉宝，绝了！就我那这个易拉宝是我那个跳 Homie Tai 那个旗袍和我助演的一个衬衫，就两个人。就不知道以为我那是一个 CP 应援会的那个易拉宝，我在努力，真的就别人都是一个人，只有我那个易拉宝是两个人。真的就是很好玩，大家我对啊，我自己跟自己搭吧，烦死了。他以为我跳 CP 曲呢，以为我跟谁跳 CP 曲呢，然后我怎么感觉我业务繁忙，我觉得什么业务啊，业务繁忙，今天那业务有点繁忙，谢谢巧克力，就是两个瓜跨团长，就是，那谁飞呢？谁来飞？希望下次郝静怡可以再连麦我一次，希望他土味情话可以有进步，有人可以帮我转告。黄楚英，
我们见了两天，见了两面，非常短暂的见面，太短暂了。他们就是安排的很紧。我找郝静怡，那跟我找陈千南有什么区别？没收了，郝科，哎，这个名字好，哎，我叫郝静怡，叫郝科，真好科，叫真好科。哦，真的，我去找郝静怡，我们俩真好磕，就不管我们出来表演什么，大家在下面真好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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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吧？我画好了，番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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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番茄，决定了，就是他。我跟你讲，郝静怡在那边就是一个大无语，就是一个大意外，就是也不知道天上哪里降出来的提亲对象，就怎么就突然就提亲了，真好磕。然后我还要画金花，好磕好磕好磕，真好磕。我感觉我画不完。我找小包。我跟你讲，他们就在隔壁，老刘现在已经开始提刀了。那个，哎，刚刚蜗牛你要画画。好难磕。不会一定要加一个男吗？你们对陈千南有什么执念吗？不会吧，画个蜗牛，我立马。把定了，这个话题就到此为止，别人不考虑了，就郝静怡真好磕。谁找蜗牛呢？接都接了。哦，我在作画，因为我在还债。我定了呀，就郝静怡，真好磕，真的这么草率吗？你们要尊重你们女儿的意见嘛，是吧？我的妈粉们，我找个女人，郝静怡不是女人吗？你们为什么会信啊？我真的是。
我随便说说，你们居然还信？我刚。也跟刮不刮没他让我画金我卡了我卡了吗我没有妈粉吗我不都是妈粉吗我那么可爱那当然我不要脸噔噔噔噔他还发光现在加了点光呀我就是主要考虑舞台质量其他我不重要其他不没有妈粉那是什么粉？你不要跟我说 buff 啊，占我便宜。那当然。这样我那么可爱。奶奶粉。那个奶奶粉跟爷爷粉你们俩就是可以认识一下我觉得你们俩很有缘很有问题、啊、你们俩可以凑一对僵尸粉天哪我好久远没有听到这个名词了真的僵尸粉螺蛳粉土豆粉你知道你们刚才那给我感觉真的就是我妈催婚那种感觉你快点结婚吧你快点结婚那种感觉花甲粉怎么那不然呢谢谢林酱的五个奶茶。你们要怪怪群里。我不会没有，我现在有三个人以上来找我了，你们不要那个担心，好吧？对啊。怎么都是有人的，到最后实在没有人就相亲嘛，嗯、是吧？相亲我也不怕。哼，那当然。怕我找不到一。郝静怡啊，好，真好磕。谢谢大北极熊的一个权杖，谢谢，谢谢大北极熊，祝你在北极玩的开心。我会不会相亲这个不好说，就可能我犹豫，人家就那个你知道吧，就定了，然后最后就你就剩下了。就现在的剩下的人，他经常就是因为眼光太高，因为踌躇不定，因为一直在想会不会有更合适的，或者是犹豫，就是导致错过很多人，就是这很正常，我觉得。这就很像家里父母催婚，我不是没想到，不仅在家里会被催婚，我在这儿也会被催婚。我能换一个。嗯，丹老师啊，丹老师，我很好奇谁跟他拍档，我真的很好奇。画别人丑相。找我想找的。我想想呢。这个好难。随便选个女的。嗯。但是我怕画的。我也觉得随便选个女的就行，但是太多人找我了，导致我有点不知道拒绝谁，所以我有点就心软，你知道吗？谢谢荧光棒，哎呦手麻，我人真的太好了，就人太好了就会一个人。
土豆在啃他自己的脚。什么？他把脚伸直了啃他自己的脚。那当然，我的画作可太难当了，绝了。也不知道跟谁学的，就我也不干这事儿，难道是甜甜吗？什么东西？没什么，说你美。你说我干什么事啊？我都听到了。你说甜甜很美，说甜甜很美。我很好奇，真的。我觉得现在我有点坏，现在我很坏，我是一个那个伤心的玫瑰，很坏。甜甜找到了吗？不知道呀，你问他，问我干什么？找什么东西？没什么，找吃的。对，我是一朵带刺的玫瑰，我要向前飞，我是等爱的玫瑰。我是铿锵玫瑰。知道你可够铿锵了，太铿锵了。我跟你们讲一件很离谱的事。你没有听过这首歌吗？就是我跳花样舞曲的时候，你知道吗？就一开始排练彩排的时候，我们一人拿了一朵花嘛，就是我们所有的花位一人拿了一朵花，哦，花位也拿了一朵花，我们三个人都拿了，四个人都拿了一朵花，各拿了一朵花。怀瑾的那朵花是红色，上面撒着亮片的，漂亮的一朵达美瑰。然后罗汉月是一个那个粉色的，上面撒了很多亮片的大玫瑰。然后那个奶盖是一个黑色的，撒了很多亮片的大玫瑰。只有我一个人是那个摄影棚，就是地上捡的一束蓝色的破玫瑰。对我有兴趣，对对对，我对你可有兴趣了。你对我有兴趣吗？什么玩意？突然出击，我还在讲花呢，我讲我的破花呢。锅来了，他来了。你怕我有兴趣的太多？没有，我怎么会有这种想法呢？对你很专一。对我这，你这也太详细了，手。不是就一辈子吗？一辈子，一辈子，就开启一个崭新的一辈子，好吧？过，好像很有道理。咱们开启崭新的一个一辈子。哎呀，等一下。啊。私聊 OK， 你那个微信我，明天就开始送个杯子，就开始一辈子。来我房间，你送我被子，你要跟我一辈子是吗？今天甜甜好像要跟张默会睡，你可以过来。哦，不是那个意思哦，不好意思，有点误会，但是你就会让我误会。太快了，没有很快，没有的很快。我怕破灭你的期待，你会觉得我这么注意发言，我很注意发言。画成这样，就是比人还可注意发言。我要不注意，我就不说这些了。都是被子嘛，都是被子。
什么？哪来的花？没有，它重点是面朝大海。对，我们就叫真好科。这个名字好像有点似曾相识。真好科，哎，锅我们俩 CP 名都想好了，真好科。我们上去不管我们演什么，下面的人都真好科，真好科，真好科，真好科。在游泳吧。什么东西？曾国可能已经被我吓走了。面部狰狞。那还不如真好磕呢。真好磕好。四个字比较容易火。那就叫您真好磕。您真好，我不管我们上去表演什么，下面的人，您真好磕，您真好磕，您真好磕。您真好磕，什么玩意？我想笑死了。感觉下面的人阴阳怪气，好像是有那么一点，但也不一定了。那万一真的好磕呢？虽然我说的是万一。你笑死！就是那个草帽，他不是说重点是要草帽吗？对啊，没有看出来。真好难磕，你就一定要把陈倩楠加进来吗？还加了郝静怡，你们真的就是没了，很会磕，很会磕，没了。我继续讲我那个就是花，讲我那个花的故事。我的那朵蓝色的花是摄影棚里面捡的一捧花，然后整个彩排那一捧花就是。都没有拆开来的那种，他们人家都拿一朵花，我拿了一捧花，我在那跳花园舞曲，就是你想象一下台上我拿了就这么大一捧，这么大一捧花。好，我接下来要画。真的。现在是蜗牛。最后一滴被诅咒的花蜜催命运喝下去，你无片刻迟疑。等一下，我先要。真的很好笑。我蛮吓人的，为什么？谁胆子这么小？大家都笑了，我也没忍住。问曾郭，曾郭刚来了，他刚来了，他被我吓到了。他胆子太小了，我记得上次跟他去密室，他被吓哭了。不能怪我，怪他胆子小。到手的花跑了，就是最后一个人的原因，竟然是因为这个。我说没有欠谁的。哦，还有你的一首歌是之前很早就写。晚安，晚安，早点睡，我都12点半了。晚安，晚安。我花还是瓜，真的就是薛定谔的，就是你可以从。在同一个舞台上听到几种不同的评价，有的人就说你好花，有的人就说你不是很花，有的人就说你跳得很瓜，有的人就说你真的就是不像个女的，就很多就是什么样的都有，就搞得我现在没有自我认知了，我不知道怎么自我认知了，你知道吗？就。谁说我好花？就刚那人就说我很娇花，或者别的呢？跳得很好看，对，反正我现在就希望自己是跳得好看的，没有什么别的想法，
没有，我不去了。他说小爱住养完是不是就对对对住养完我就解放了我就快乐。你是新粉好喜欢谢谢。眼光很好谢谢小奶爸的五个玫瑰。对就是每个人心中的我都不太一样。然后人家还要早起还要赶飞机算了吧。我明天去摸他。这位叫狐狸的兄弟快把整个团的人的名字报完了我觉得你蛮厉害的春节公演好像没有吧啊这两天是不是可以好好休息没有明天就要排排东西我小爱的东西太多了小爱我有三个节目我的含量过高但是挺好的对吧多一点舞台嘛没有我刚刚说的话一分钟手啊手没事了早就没事了不拉伤了切到票了是吗那太棒了你要来吗真不错有舞台就挺好的只要是有效的舞台我就没有白忙活美瞳吗我没有戴美瞳本来想戴的但是发现眼睛有一点红就化完妆也已经有点红了如果戴的话就完蛋了完蛋了但是然后那周好像有我们有一两场还是一场还是两场还没有安排到呢你在站什么冷餐去啊当然去了眼睛好大是吧坚持上班嗯加油上班打工人那个叫片刻软语吃蛋糕粉轻语还是软语哎呦打工我真的就是打工人打工人车字旁一个欠是我觉得很幸福就是大家会听我一个打工人说话蛋糕会不会吃的很瓜那我努力吃的花一点宁可真牛哎这名字挺好金曲三首歌我金曲就两首歌我哪来三首歌好所以呢我今天涂的口红是我春节要回去吧应该会回去我还要去那边玩、就是、我要吃很多好吃的火锅什么的我可以吃播吗可以啊就有机会吃播吗骑猪猪我还不知道现在有没有猪了对我要回四川了有猪就给你们看猪吧没有猪就不给你们看猪了骑猪我还没骑过猪猪是拿来吃的不是拿来骑的没事我爸妈帮我买我自己就是不用担心这个东西非常轻松我家养牛吗没有牛哎有鸡倒是有很多真的很多鸡有鸡有鸭这两个东西最多鸭子很多超多鸭子没有听过真的是有代沟尖叫这个年纪我真的一手都没有鸭子很好玩我妈说我小时候可坏了我小时候把人家鸭子的脚给跑折了好像是他我跑太快然后那鸭子就跑得很害怕小鸭子嘛就把自己的腿跑折了就是小鸭子脚比较脆弱那不能怪我谢谢海王的荧光棒我跑的一般吧也不是很快你知道吗我跟你们说这三天B50简直就是受罪
就是你会发现你很像是什么呢？很像是你慢慢的在被奴化，就是你变得非常的奴隶心态。就比如说你早上就是安排，很多安排其实不是很科学。就比如说你晚上你才排，像我每天晚上都是7点多才到我排，我早上11点10点就最早9点过去了，等一整天到最后给我排，我在那坐一整天，然后不跟车就扣1000，然后还堵你嘴说你说出去不好，那我说事实有什么关系？就是我会觉得，然后大家也不敢说，就是很奴化。让你变成一个没有判断力的奴隶，我不要这样。就是很，我觉得有什么就说吧，反正大不了就，对吗？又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儿。我不想受这种，就是很奇怪的一些罪。就是你要反抗，你不能就是什么都听。我觉得不能这样。像今天点外卖我就点了，我饿得要死，你盒饭那么咸，我为什么不能点？不过他应该没有发现我点，因为我溜得很快。对，我就是觉得不能，而且大家会觉得这是一个常态，觉得你晚上7点多排练，你早上就去是一种常态。我觉得不应该这样想。所以我现在不能唱，他是我的保护区，但也不一定。但有时候就真的就是会觉得你在这个环境下没有办法，你有些话不能说。对，就是很多东西我说的也只是一些，就有一些还是没说。赶这个我也不是很理解，就让我们踩了两次，上台了两次。而且就是只是放了一遍音乐，每次都只放一遍音乐，就很赶的感觉。我也不知道，反正就是，其实这次金曲我感觉像一场梦一样。我跳完下来，我都觉得啊，我跳完了这种感觉。外卖没事，我有勾勾勾勾。啊，我不怕饿，我有勾勾。看完了觉得空虚，为什么？对，就是感觉，而且你会明显，就是你排练的时候，你明显感觉好像没什么人管你，那种感觉。啥也没记住，我也不知道。且行且珍惜。高潮。咕咕咕咕。很大的。说高潮我不会。哦，收费啊。我听一下。不知道呀，不过我们工作人员肯定是尽力了，大家还是在尽力帮我们。而且我觉得我算幸运了，就是很顺利，有顺利的完成舞台，没出什么问题。虽然不是对自己不是很满意，但是很算是很顺利的。好像听过。对，是那个勾勾勾勾。很小的时候。已经很顺利了，完成就很棒。谢谢丹提的奶茶。不是，你是我的爸爸的意思，是我的意思是说。我准备把我 vlog 放出来，可能半夜会传。小时候就是你们要是没睡可以看，睡了的话明天看。我这首歌，嗯，是不是不能放那个就是舞台上的东西？谢谢陈卷卷的夜蝶，谢谢。老歌好听。明天上班早点睡。我觉得现在的华语乐。也没有什么好看的。华语乐坛在退步，因为已经很久没有人唱华语歌了。
录播了不能放。嗯，是吗？就是靠的。哦，那我就放那个舞台之外的东西，就是没有舞台的。就是有一神曲，舞嗨嘛，然后没有什么高质。我可不想被扣三个月工资，我跟你说。三个月过去梦一场，谁坚持得了三个月？三个月白干。三个月之后就离开了。好的作品，好的音乐人。三个月。比如说深海之声。那音源快点。三个月他工资扣了，他还不给你那个提现。那我活着干啥？我们俩这个一罚就等于说你走吧，差不多就这个意思。你走吧。我发那种不在场馆里拍的，后台我都不放。我就放那种车上的，体育馆里的。还有昨天吃饭的，哥哥哥哥真的好吃，而且你还可以免费涂口红。怎么买哥哥哥哥？这个我没有录下来，因为实在是太伤心了。对的，饿的时候就吃得很香。不会的，公司其实还蛮好的，他有时候只是吓唬你。就他很多时候跟你说点外卖扣一千，他不会真的扣你，只要你不要很嚣张的点，他其实就是让你注意一点，注意秩序。他可能是怕大家都点外卖，然后导致就是没有秩序啊什么的。就是其实大家都是人嘛，大家都有那个判断力，不是说因为规矩是人定的，所以你们不要太害怕这个东西。就是我们公司也没有那么可怕，我觉得大家稍微有一点太害怕了。怕和怕别人吃。对，其实没有那么大的事。他们是不会查监控看你几点在哪儿的。说这些一套一套的，没有啊，是真的是这样。我喜欢周深，因为我很喜欢周深。我看中国好声音。心疼自家宝贝。好熟嘞。嗓音很独特，而且他这个人格魅力很强，就是他很有。嗯，好吃。嗯，对啊，你只要不骑到人家头上，人家不会管你。人家还是人。我印象最深是那个他们别人问他，对，就是勾勾勾勾出那个调你管。我不逃学，我真不逃学。我小时候很乖。谢小奶爸的玫瑰花。是我吗？就是我，哪怕我上课走神，我都坐在教室里，你知道吗？就我小时候其实不懂事，那个时候思想有容易不集中，有时候上课就会走神。但是我不会，就是说出去。你怎么带节奏呢？爬墙就是偶尔，就是。属于偶尔中的偶尔极端情况，那不是我的常态。那你们还打我？土豆啊，土豆不会，他吃肉，他不吃蔬菜。谢谢卑微的阿杜的巧克力。让你们造谣，这就是造谣。
而且这几天金曲我感觉我都没怎么直播，感觉好好新鲜的感觉啊。我今天一直播我就哇，这是什么软件，这是什么东西，你们都是谁，这种感觉真的。嗯，早点睡吧。对，再吃车厘子。对，你是谁，好好神奇，哇，你们能说话。谢谢困迪狠的奶茶。哇，你是谁，你是谁 ？Hello Hello Hello， 这种感觉你知道吗？啊，我真的觉得公司以为我叫宁珂，就是那个王字旁的珂。我现在那个门上还贴着王字旁的珂，不过我习惯了，我晚上去纠正它。没事，我习惯了，因为很多人他们都被打错了，不是我一个人，所以我不是特别介意。嗯，很多人都会被打错，就很神奇，可能是太急了。谢谢荔枝的巧克力，防伪。是，看到错了就提醒。但我平时什么门上贴的标签这种，我就懒得计较，无所谓，反正知道的是你就行。那个还算好的，上次菌菇看到我，有秒，他叫我三次有秒了，找他算账。抽奖箱哪次啊？看到我来去有秒什么什么，说到一半才发现自己叫错了。孤德猫，你是什么玩？段璇看到我叫沈小爱，这写名字是吗？我都忘记了。穷鸟人质，没有哦，它没有什么必然的联系，就是好听才听。我跟菌菇，这都能磕。我在女团科 BL， 不是，他就是睫毛吗？根据你的那个喜爱，啥都能磕。我跟菌菇肯定我当花呀，但是还是很难磕。菌菇当花，多到一点，反正我也不过去了。做个人吧，大家。人家六点半要起床，而我可以睡。一个花会。算了，你们骂我，凡事皆有可能。不是睡一天，我晚上还有排练，七点。让锅当花，哦，让锅当瓜。还在下雨。啊，今天有车厘子。啊，是为什么没有找到我？是我走太快了。我记得我跟的是。锅当瓜，我觉得太惊悚了，这个东西就是
赶着回去，他们说那个车现在有滴滴吗？我觉得滴滴比锅要花，不是要刮，我觉得锅比滴滴花吧。没有，那是因为滴滴它花的时候能很花，但是滴滴刮的时候也能很花。我上次就被他的后面太帅到了，他不是身高，我跟你说，他是那种可刮可画的。真的，我觉得他两种都能，就真的就是局限。失败。你让我想到了一个人，最后一个go go go go， 啊，最后两个，真的，我今晚不吃饭，我都给他吃完。218呢？啊，又 spam 给我。不讲完吗？我吃泡面。我都准备好了，给你们看。不用点外卖了。明天吃啊，可能是太饿了，一下不小心吃完了。嗯，而且这个很顶，这个泡面很顶。大家是怎么？几十分二十的做作，也把心扬放。就go go go go让我挺饱的。我好撑啊，泡面吃不下了。今晚我好像就吃了go go go。我好贫瘠的菜谱。没有。哦，我还有这个，我的最爱。虽然我已经吃不下了，我明天再吃这个。这个吃下去很饱，所以我今天不会吃了。甜甜的，这首歌叫《如果你》。如果你也听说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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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不好吗？吃点好，有啥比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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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你说都说不出来。跳着舞给自己拉个拉。八个勾不就是苹果吗？哪有八个勾就苹果，苹果剩下半个，你先吃掉绿色。
对，水果确实容易饿。我感觉我今天感觉自己很瘦。自己今天觉得自己很瘦，然后站在瘦的别人旁边又不觉得自己瘦了，这种感觉。哪个瘦？你觉得是哪个瘦就哪个瘦吧，烦死了。我天天说这种的时候特别兴奋，奇怪，对，就一群人就是遇到这种时候特兴奋。我打直播打成直女，兴奋的要死。好兴奋，偷偷加起来，加什么东西？好兴奋啊！那么喜欢直女。怎么会这样打错？我告诉你为什么会这样打错，因为我做了美甲，你知道吗？做了美甲之后就自动打成了直女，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输入法有啥问题？我没有问题。谢谢巧克力，我没有啊，没有啊，真的没有。我打直女干什么？对啊，我是26件，你们不懲的人肯定都是9件的。诡计多端的美甲，是的是的，诡计多端的美甲。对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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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真的就是哎呀，搞不懂搞不懂。没有头晕。这两种我都用过，以前是用的9件，现在用的26件。感动，对对对，被甜甜唱哭了，他唱的太感人了，好感动。过两天看看眼睛吧，我准备放了假去看吧，就是该去看了。放了假，放假的时候，因为我上次约了3次，你知道吗？3次的那个，早说嘛，线上预约挂号，然后他已经把我拉黑了，因为我这3次都是突然临时有工作，把他推掉了，然后就现在线上挂不了号了。谢谢发面小白龙99荧光棒。练车，对，我准备现在一边准备小爱的生日公演，一边去练车。擦擦嘴嘛，我嘴上很多勾勾勾勾嘛。早点去，但是又不想早起，因为我最近失眠蛮严重的。你知道吗，我今天很幸福，我觉得自己特别开心。但是人长大了之后会觉得这种开心就是奢侈品，你会觉得为什么我今天这么开心啊，怎么会呢？真的会这么想，然后就会说到哪儿，真的很开心啊。对，失眠，对，所以就是说失眠会让人不开心，不是因为不开心失眠，是失眠让人不开心。
又想去看直播，想洗澡，没事，我马上就下了，你就可以安心去洗澡。三个月嘛，那我换一家试试。对，就是现在觉得现代人的年轻，不是年轻，什么玩？现代人的开心很难得。所以今天很开心，而且我不是那个花样舞曲讲感言吗？特别好笑。我上去，我不知道是头脑短路还是什么，上去来一句谢谢大家来看我们。说到这个时候，也不知道该怎么办。就是就很顺口就出来了。欢迎大家来看我们的花园舞曲。哦，我现在要唱。这真的是肌肉记忆。然后我接下来所有就是过程中，我的手就无处安放。我在那一会儿挠一下我的胳膊肘，一会儿摸摸我自己的后脑勺，一会儿看看怀瑾，一会儿看看那个就是另外两位。就真的真的。然后他们在讲话的时候，我在旁边。我在旁边，耶！然后我这么做完全就是肌肉记忆，但是我没有想到，就是他那个镜头是四个人一起拍的，就是我以为谁发言就拍谁，所以我退下来之后，我很肆无忌惮，我在那，我后来看了一下回放，我跟怀瑾说，我好后悔，我在台上应该保持优雅的，我怎么这样？真的就是我放哪儿好呢？是我放，真的就是我没想到，真的没有想到。对，说好的就是可能说话那个人才有镜头呢。我操，怎么他们在说话的时候也拍到我了？对，我还在跟怀瑾说话，我现在在台下聊天。我突然会觉得，是不是大家会觉得我很不专业？确实挺不专业。我以为你跟我争取下次专业一点。还好我没有在上面来段 lucky 是吧？确实无所谓。谢谢荧光棒。一点了，差不多下了。挺可爱的。行，早点休息，你们也早点休息。明天加油上课，加油上班，加油！我明天可以睡到自然醒了，太开心了，我太开心了！谢谢荔枝的巧克力。祝你们今晚也不失眠。谢谢变态的奶茶。晚安，晚安。谢谢十二的奶茶。好的，你也睡个好觉。谢谢荧光棒，谢谢奶茶。把勾勾勾擦，不然能留着吗？它是有多贵？睡个好觉，拜拜拜拜，谢谢奶茶。拜拜。